糖醋排骨，这道糖醋排骨酸酸甜甜，令人胃口大开。锅中放入清水，将排骨冷水下入锅中，开锅后撇去浮沫，放入姜片炖30分钟，将排骨取出洗净。锅至火上适量油烧热，加冰糖，糖融化后倒入排骨，用小火慢慢煸炒，炒至排骨表面金黄。加入料酒1大匙，酱油2大匙，白糖3大匙，醋4大匙，清水5大匙，盐1小匙，8角2颗，葱段、姜片。大火煮开后，转小火，慢慢让它炖20分钟至入味。开大火收干汤汁，撒上芝麻即可。